群里的兄弟姐妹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洛阳正大职业培训学校的任老师，也是小儿推拿脾胃派的传承人，更是营养师专家。在这个疫情期间，我教大家使用一种食物，可以预防咳嗽、感冒、气管炎、支气管炎、肺炎的发生。这个食物是什么呢？大家看，对，是洋葱。洋葱市场上有紫色的，也有白色的，凡是洋葱都能起到这样的作用。怎么使用呢？把洋葱一切两半，用我们的鼻子用力的反复的去闻，就这样。洋葱为什么能起到这样的作用呢？它在食物当中的作用，大家要牢牢的记在心里，因为洋葱杀菌是良药。平时我们要多食用洋葱，可以杀死我们人体的病毒和细菌。同时在用力去闻的过程当中，它可以杀死我们肺里的病毒和细菌。不妨你可以试一试，效果非常的好。当你看到这个视频的时候，一定要把这个视频传播出去，让更多的人受益。感恩有你，把爱传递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